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MAD 的小江老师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分享模型代工史上最痛苦的案件之一。那相信很多人在做模型的时候呢，有几个阶段是特别痛苦的。第一个呢，当然就是遮盖。遮盖呢，就是做模型里面我认为地狱排行榜前3名。以前我们拍的影片呢，我就是后来开始决定，如果我们有遮盖，我们就把它留在一张切割垫上。我们看这个频道过了几年啊，这个遮盖会不会变成一座山？遮盖完以后呢，还有一个地狱排行榜前3名，就是烂件啊，一个东西呢应该是什么样的形状，结果出来不是那个形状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会用补土或者是黑胶。什么样的零件呢会用到很大量的补土？一般都是 GK。那什么样的零件可以用完一罐蝴蝶牌补土？你看，几乎没有了。而且这一罐真的是为了做那一盒套件所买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这个传说中的套件到底是哪一套吧。就是它，这个就是惊天地泣鬼神。鬼哭神嚎，7上8下，还有什么成语可以用？5566，这个盒子看起来很有年代感了。这多久以前出的啊？这个已经好几年了。我们那个时候啊，我也不知道哪一根筋不对劲，就有人在询问这个代工。然后我想说，既然我们有这个代工部门，一定要做一台历史上的神作 G System 的1:72的莎莎比。然后啊，我现在把它大概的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里面有什么。中毒，大寿神中毒。好，每天都在听。首先呢，我们看到呢非常有诚意的给了很漂亮的说明书。那你们看到现在啊，现在是不是有很多的夹链带已经夹起来，代表我们已经处理到一个阶段。那我现在就装起来给你们看，它到底有多么的夸张。不过因为这个难度似乎超越了我的理解范围，我还是请我们专业的代工师傅 Bright。
这个盒子啊，我们从买回来看到现在，就里面都已经快发霉。这是我第一次看到它非常站起来这么巨大，这么的壮观，然后非常的惊人。然后啊，我想要拿卷尺来量一下它这个到底有多高哦。头顶高37耶，而且它现在还是没有完全站直的状况哎，超大！这台真的超级难做，连装起来都非常难装。你看，弄到我手都受伤。啊，这台你有做？没有。刚刚我们师傅在组装的时候，我去做了一个非常激烈的运动，然后手受伤。什么运动？套圈圈。我强烈的怀疑，我们买到的是尾数膜，可能前面10番、20番、30番，然后我们买到的是200番、2000番吧。那我们来回顾一下当时制作的一些画面，就是这个件到底有多么的惨烈。一开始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零件呢，肩膀的关节啊，或者是一些关节，它里面应该有洞。那你们可以从照片看到里面类似这种地方啊，它全部都是被填满的。我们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我们看到这一张照片呢，也是非常的惨烈。这个肩膀呢，就像是在跳下不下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出来就是它的高低是不对位的。不对称，那这个也要花很多时间调整。GK 它有一些特别吸引人的地方，就是来自于原作者，譬如说加了某一些地方细节的诠释。那我们也因为喜欢这些细节，所以我们去买了这个 GK。结果买回来以后，你会发现这些细节根本都是快要烂掉，或者是要整个切掉重做。那我们就真的把它切掉重做，再把它做得非常的工整。那从这个照片呢，大家也可以看到，那像肩膀那种洞啊，或者是其他各个部位它的洞啊，我们都要自己重新把它修好。为了这个，我们去买了一个几万块的电钻。定格。萨萨比它非常诱人的就是它一个这个胸口的这个弧线，它这个装甲呢，它是可以开合，旁边的这个侧面的这个缝啊，就有点像开口笑，很像那个鞋子鞋底跟鞋垫分开，有没有？会这样啪啪啪啪啪啪啪。不是这个声音，就是开口笑，就是我们这个零件呢，光修到它可以合起来，就已经大概修了5次以上，它最终才呈现了一个完美的弧度。然后我们也顺便把它拉高。还有啊，这一台的刻线啊，它其实刻线设计真的很厉害。我觉得原设计者真的是对设计有一种非常高的境界，但是在生产端方面我真的觉得是只能用惨不忍睹来形容。所以它一些刻线里面都是有很多的瑕疵，那我们最后就是把它补起来，再刻一次。我们看到现在他这样帅气的站在这里，大家真的从这个照片啊，你可以看到那些大腿的裂缝啊，手的裂缝啊，或许他是要做骨架歪楼，可是他左右一边露那一边，一边露这边，然后一下露这样，一下露这样，所以我们最后呢也是要把它调成一样的宽度。光修这些左左右右、上上下下、前前后后，就真的花了非常非常久的时间。所以大家不要看一个这样子的东西啊，到底制作要多少工钱？我问你们，如果你们是代工师傅，你希望你1个月工资多少？那这个东西你要做半年，那你又希望你这半年可以得到多少钱？那为什么会有人来问我们1500块可不可以做百兽网？我 SMP。每一盒我都用1500发包给你，我发100盒给你，你看你要不要做？你不会做，你的时间是时间，代工师傅的时间也是时间，我们的生命最重要的就是时间，所以这就是我们用时间换来的作品。那你要得到这么好的作品，那你就要用你的时间换来的财富来换我们的作品，这个是等号的。另外呢，手工翻模呢有一个缺点就是它在翻真圆度的时候一定很差。那这种很差的状况下，我们就自制这种圆形的套件。然后另外呢，我每次的衔接词都是这几个，有没有好一点？and land。一个作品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头部，它会代表了这个灵魂。那这个萨萨比的这根脚啊，
它是非常歪的，也都要把它烫回来、修回来，歪七扭八的东西多到不可数啊。还有一个啊，就是说像这种圆柱形的、这样子，乍看之下没有什么，但是它的内侧啊会有很大的收缩，然后里面这边你如果填补土啊，或者是伸进去修，你都很难修到一个真圆。这种东西啊，我们都直接重做。所以大家现在在做一些入门的 GK 啊，像这个是我们以前生产的 GK 啊，可能大家会觉得说，上面有一点点毛细，或者是说，有一个地方有一个小小的缺角，甚至是说，这种盾牌啊，它这里断掉了，这个东西就是顺便就要粘起来打磨，喷补土，喷底漆就可以上色了。这个难度上真的差很多。你们其实可以大胆的尝试这种入门。现在的 GK 件已经好做非常非常多了。如果你们没有看到这样子的东西，我们都是从这个时代过来。你看这一台真的就用完一罐汽车补土，多离谱！那这个套件有一个设计最惊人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左右脚的零件每一块大小都是不一样，但是最后呢，竟然我们叠完以后两个高度是一样，所以这个真的是创举啊！我只能说，大家不要再说这种 GK 难做啦，这个一颗星吧，这15天就做完了。在做 GK 的时候打pin啊，是一个非常基础的一个动作，它可能给了你一个定位框，可是你只有那个定位框，那个强度是不够的，所以在这个状况里面，我们里面都要再做pin啊，还有在做孔啊，让它可以结合的非常的稳固。那我们也希望客人收到这个东西以后，它是可以长长久久的保存。像昨天刚好地震，我们这台就没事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还没住起来。对。以上呢就是这个非常非常惊人的制作量。本来这里已经是节目的尾声了，不过因为实在是我觉得太辛苦了，所以我要访问一下我们代工师傅，他做这一台的一些心路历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进入频道开播以来最沉痛、最沉重、最心酸、最可怜的单元。就是代工师傅的受害者访谈。那我们现在就请受害者布莱达来到我们的采访台。你还活着吗？会动会动，还好。做这一台目前为止的心情是怎么样？真的不知道还要做多久才做得完。这个真的不知道翻了第几次的模，大家要买 GK 一定要趁早。为什么会接到这个案子？小江老师问我。我们很想知道，如果做一台这个，可以做几台预胶的套件？起码可以做3台吧。可是这个的代工薪资也只有一台预胶的代工薪资。没办法，当初以为是正常的模子啊。如果它不要变形的那么夸张，它的细节的复杂度没有像预胶那么复杂。当初是这么估算，结果一打开发现，这样子你这一台。从打开做到现在已经花了多久的时间？前后累积起来大约半年左右。哇，光修这个件就要半年了。那这半年这个也还没交出去，那你也都没钱吃饭了，只能吃老本。你还是你吃 GK 的那个 GK 的废料。太多了。你看我不行，我这样太嗨了。太嗨了。你们觉得整罐汽车补土却有全部抹在它身上吗？所以你就是吃补土配溶剂，不差，味道很好的。我不行，我不能笑，我已经。那如果制作难度分成5个等级，预胶假设是等级3的话，那这个差不多等级几？4.8。4.8，哇，接近满分呢。我把2个零件修了合起来之后，发觉它跟第3个零件合不起来，就必须把原本修好的2个零件再重新做一次修改，去符合第3个零件。然后我把整个零件装成一个大部位之后，又发现它跟另外一个大部位装不起来，那就只好继续的再做调整。怎么会有这种东西啊？我听到都快哭出来。我们这个职业怎么这么可怜呢？我怎么还是吃这么胖？好，那节目的最后呢，我想跟各位说一下，就是事实上我们 MadeWorks 呢，并不是靠代工生存的一家公司啊。那我们会接这些代工呢，就是希望我们可以让大家看到，借由使用我们的工具，可以做出非常好的作品。那我们代工师傅也真的非常的辛苦，我们做出这么好的作品，我们也希望分享给大家看。那也希望就是说，我们陆陆续续可以
制作出一些各种不同等级、不同 level、不同形态的多元化、多样性的作品分享给大家。因为模型娱乐就是我们的兴趣。如果你们花了这笔代工费，那事实上你就是帮我们出了这集影片的制作费。我们接的这个代工呢，如果真的用工资来算，师傅真的会饿死或者是瘦死。请大家多多支持我们的产品，那我们会一直做出一些非常惊人的作品。如果我们师傅还活着的话，我连那个丢个呼啦圈，这里都全部都发言了。好，那我们真的是很用心、很辛苦的在制作这个节目。拜托你们，无论如何呢，就是看完影片呢，这个这么辛苦啊，帮我们按个赞，分享一下，让更多人订阅，那你们就可以一直免费观看我们做出这么厉害的作品。好，下次见，拜拜。